的民进党派系卡位战，内容交给记者林晨佑。国会大现场，我们这一节邀请到立委赖士葆来到了现场。是大展，谢委员，我们继续来看哦。其实现在民进党在双北的人选提名是陷入卡关了，而且呢，传出这个明天应该是要召开选对会，除了要来讨论这个花东的提名之外，双北的人选应该也会一并纳入讨论。但是新北的这一战哦，其实昨天就已经有一个戏剧性的转折，就是原本想要可能有意愿要角逐新北的这个罗志正，他就说因为时间的缘故 ，OK， 他就请党中央不要再征召他来选新北了。但是呢，苏贞昌的子弟兵吴秉睿就马上说，如果党中央愿意征召他，他就会全力来承担。这是英苏两个派系在新北这边已经有这个角力战出现了，是不是？没有错哈，有这个角力战已经出现了。那政治人物讲的话，有时候你不能只看表面上讲。罗志珍讲的话，说是还没有提名，一直拖。别忘了，一直拖的不是只有那只有新北市啊，台北市也没有提名啊，国民党新北市跟台中市也还没有提名啊，是不是啊？我想这个是借口了，我猜了，他可能自己看过民调，做过民调，差侯友宜一大截了，他认为等于去当炮灰一样嘛，所以就是用这样的方式啊，你想他是阴系的，那就代表蔡英文一定明白的告诉他，就是不，也不是你，你就不用准备了。那其实我认为蔡英文最可能的人选应该是陈建仁嘛，就在新北这一站。对，在新北这一站哈，因为就循着他的模式嘛，他已经选过新北市长输了，选总统赢了嘛，他要用这样的模式啊，那所以那台北市呢？蔡英文的主观意识还是非常坚定的啦，那现在虽然看到的时候好像有换话，说他不选，我不认为陈时中不选，我认为蔡英文就是要陈时中，而且他的虽然他现在节节败退了，变成是抗议狗熊、绕跑指挥官，但是他还是有一定的支持度。现在民调之所以这么低，我认为是绿营的基本盘刻意的去操作，要垫高黄珊珊，让这些浅蓝的或者深蓝的，他要操作弃保不容易弃保。那对于蒋万安来讲的话，我是认为啦，这个自己强，因为台北市基本上很讨厌陈时中的，很讨厌民进党的，只要能够把这个讨厌陈时中、讨厌民进党的气氛发挥到极致。弃保自动产生了，根本都不需要讲。啊，蒋万安好好的打他的选战，让他永远在保持第一名。只要保持第一名，加上年底，那当然这个疫情还很难讲了那民进党怎么操作也不知道，他现在还没出招。所以我的看法是，新北他会征召陈建仁，台北市还是陈时中。林佳龙应该是没有的啦。因为。会吵的小孩子啊，在蔡英文的里面呢、是没有的糖吃了，不一定有糖吃不一定有糖吃了那蔡英文本来主观意识就非常强，特别在六都的主导权他会贯彻他的意志我认为台北市长还是陈时中了。不过现在因为看起来，其实，在新北这一站是不是绿营派系的卡位战也蛮明显的？因为陈建仁现在应该也算是比较亲小英的人嘛。对啊，可是新北这一块，照理来讲是苏贞昌的大本营啊，他之前也在那边选过这个新北市长，所以之前这个英系才说要在新北跟这个苏系结盟，可是发现这个结盟，难道现在来看的话，这个结盟是不是已经出现了裂痕了？我认为民进党的各个派系不可能去结盟的啦，但是他们有一个特点，这点是国民党要学习的，他派系彼此之间争提名斗得很凶，但是一旦哪一个派系赢了，其他派系的支持民进党，所以他们还是以大局为重，说民进党要团结，民进党要赢，这是他们的一个想法。那这点呢是值得国民党学习的我们之间整个过程也是会有不同意见不同的群体。我们希望也能够这部分呢、学学民进党真的初选完了，或者是主席提名了，大家定你一尊，好好的团结打这场仗那新北别忘了，罗志镇是阴系的，他那个理由更不是理由了，什么台湾提名，这根本不是理由他
陈建仁也是英系的嘛，所以在英系里面比较强的来取代他嘛。毕竟罗淑珍不够强嘛，就外界一般认为他根本还不没有到那个火候可以当这个新北市长。那当然苏贞昌人马吴秉睿他当然要争取啊，哦，先喊先赢嘛，即便最后没有提名他，他的声量也变高了，他的分量也变高了，这个都是政治人物所要的啦。是，那所以在台北的这一站，因为现在有在放话，就是陈时中觉得自己变成了备胎，所以萌生退役，包含那个委员刚刚特别讲，可是这是真的想退役吗？还是说这只是一个放话的文化？又或者是其实台北也在等陈建仁？当然也有可能等陈建仁呐，但是我怎么看陈建仁应该去新北的机会大，台北市啊，就我讲了嘛，台北市基本上是非常讨厌民进党的，那现在来讲，因为黄珊珊他也某一部分吸收到一点深蓝的票，对，所以如果陈建仁来的话，我想蓝军会更加集中，所以气保效应呢可能会更强，也不一定啊，所以。陈建仁是个活棋了，当他加入民进党的时候，我就认为双北一定有他的份，不知道在哪里而已，不是台北就是新北啊。那我的判断应该在新北啊，台北就是这个陈时中啊。那新北的意义就是跟过去小英的蔡英文这个他的做法一模一样，选完新北市选总统，所以别忘了赖清德那时候。跟蔡英文争取初选的时候，已经大大得罪蔡英文，他要出现2024不太容易，不太容易。是，好，我们今天非常谢谢委员的宝贵分析，谢谢。好，当然我们现在看到了绿营在双北的提名人选，其实已经是进入到深水区，但是人选都是卡关的状态。尤其在新北的这一站，罗志正宣布不选之后，吴秉睿马上就跳出来，他是属于苏贞昌的子弟兵。那么罗志正是属于英系的，所以现在等于英系和苏系之间的派系的角力战，恐怕已经在新北这边上演了。可是呢，到底新北是在等陈建仁吗？还是说到时候真的会推吴秉睿出来呢？现在也还没有定案。当然台北的这一站也进入到这个卡关，就可以陈时中他这个因为疫情的关系哦，所以防疫不力。现在他到底什么时候是宣布参选的好时机？现在小英应该也是伤透脑筋，只是双北的提名人选都还瞧不定，恐怕已经也让绿营的基层非常的焦虑。小英似乎也没有时间再拖下去了。以上是我们这一节的国会最新。自己的清消工作要做好，所以我再次给大家推荐旺旺水神机，有一种比较大的一种这个雾化器，大的雾化器呢它大概有4公升，小的地方像这2到3坪左右，你可以买这种小型的雾化器。怎么买呢？来啊，这边有个 QR code， 买的话请你输入 CTI 285啊。